女星侯佩岑近来带着妈妈林月云和老公黄伯俊一家三口上真人秀节目，婆婆与妈妈互动引起热烈讨论。开播前妈妈过往情史再度被挖出，担心妈妈遭到外界批评饱受压力。侯佩岑深夜在脸书道歉，她透露妈妈曾动过心脏手术，并道歉没想伤害任何人，字里行间看得侯佩岑护母深情。侯佩岑脸书 PO 文，她透露妈妈动过心脏手术，而妈妈很久没出现在荧光幕上，她想带妈妈上节目的原意是想多留点和妈妈之间的回忆。侯佩岑的母亲林月云在圈内的口碑和名声非常差，干了很多荒唐事，可以说是声名狼藉。因此侯佩岑和周杰伦在一起时顶着巨大的压力，经常被外界说配不上周杰伦，尤其是还有一个这样不堪的母亲。那么林月云究竟做了什么事情让她在圈内声名狼藉，甚至影响到自己女儿侯佩岑被人看不起呢？林月云上世纪50年初出生在台湾一户普通家庭，由于家中兄弟姐妹众多，经济条件也不是很好，因此她没怎么念过书，很早就出去打工赚钱补贴家用了。在那个时候，没有学历又没有一技之长的女生要么选择早早嫁人，要么想办法出人头的。虽然出身普通，但林月云的相貌并不普通，她自小长得漂亮可人，从小美到大，她并不想那么早嫁人，而是凭借着过人的外貌走了演员这条路。十几岁的时候，林月云加入了闽南语演员的行列，探索起了演艺之路。经过数年的打拼，到了上世纪70年代，林月云已经成为了著名的闽南语演员。当时的她人气颇高，星途璀璨，因为长得漂亮演技也不差，林月云很受欢迎，是上世纪70年代许多男人的梦中女神。在年轻的时候，不知道有多少人想帮她说亲做媒，但都遭到了林月云的拒绝。倒不是那些男人不够年轻帅气入不了她的眼，而是林月云喜欢的类型很特别，她不喜欢单身的男人，反倒是对年纪稍长的有妇之夫情有独钟。1973年22岁的林月云不仅演艺事业发展得顺风顺水，而且她还打入了富太圈子，结识了不少豪门富太，并和富太郭纯美成为了好闺蜜。林月云在郭纯美面前表现得十分乖巧温顺，深得她的喜欢，两人在私下时常一起相约喝茶逛街，很快就以闺蜜相称。那时候郭纯美一直把林月云当作妹妹看待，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都会想着她，经常邀请她到自己家里做客。然而让郭纯美没想到的是，自己热情好客竟会演变成引狼入室，给了林月云勾引自己丈夫的机会。都说一回生二回熟，去郭纯美家里做客做得多了，林月云和闺蜜的丈夫侯世宏也逐渐熟络了起来。林月云对才华横溢且长相英俊的侯世宏颇有好感，在相处中爱上了他，于是林月云不顾闺蜜情分，对他暗送秋波，投怀送抱。对于主动送上门的猎物，侯世宏自然是不会拒绝，更何况林月云还比自己小18岁，年轻貌美，窈窕动人。就这样，林月云和好闺蜜许纯美的丈夫侯世宏偷偷勾搭到了一起。林月云和侯世宏的地下情隐藏非常好，两人在一起好几年一直都没有被许纯美发现。直到1977年，林月云怀孕，侯世宏打算和妻子许纯美摊牌离婚，两人的地下情这才浮出了水面。之后林月云向电视台请了1年的产假，专心养胎，等待侯世宏离婚娶自己。当许纯美得知丈夫侯世宏跟自己的好闺蜜林月云勾搭到一起，连孩子都有了的时候，伤心不已。本来她是想离婚放弃这段不忠的感情的，可是转念一想，如果自己这么轻易离婚，岂不是成全了他们吗？一气之下，许纯美向媒体揭发了林月云和自己丈夫的奸情。大家都没想到，表面上清纯美丽的林月云竟然是勾引闺蜜丈夫，破坏他人家庭的小三。至此之后，众人对林月云的好感荡然无存，她在演艺圈的口碑和形象也大打折扣。
除此之外，许纯美坚决不同意和侯世宏离婚，就一直耗着，所以直到侯佩岑出生，林月云都没有得到任何名分。生下侯佩岑后，平日里都是林月云带着女儿侯佩岑生活，侯世宏偶尔也会抽空过来看看母女两人。有段时间，侯世宏很忙，加上妻子管控比较严，他很少能有时间去看林月云母女。侯世宏为了不让林月云无聊，便找了个时间带他出去打麻将，说是以后自己要是不在他身边，觉得无聊的话，可以找人打麻将解闷。令侯世宏万万没想到的是，林月云打麻将打着打着，就和别的男人鬼混到一起，绿了自己。在老情人侯世宏的热心介绍下，林月云在打麻将过程中认识了富豪太太蔡桂照，随即和他成为了牌友。林月云很懂人情世故，也很会察言观色，会适当放水，看情况让蔡桂照赢牌。两人不仅在牌桌上很合得来，私下也是相谈甚欢，有着不少共同爱好，因此他们从牌友发展成了闺蜜。说起来，蔡桂照的来头可不小，他的父亲蔡万春是国泰集团创始人，台湾有名的金融家。蔡氏家族是台湾超级大富人家，同时也是台湾最大的金融资本家，常年能排在台湾百大富豪的前十。像蔡桂照这样的豪门千金，本来是要和门当户对的豪门公子哥联姻的，但他不爱富少爱穷小子。蔡桂照年轻时爱上了举重选手邱家雄，不顾家族反对，放弃了考大学，毅然下嫁给了穷小子邱家雄。而攀上了蔡桂照的邱家雄，在老婆的帮助下开拓了自己的事业，还成为了大富豪，因此蔡桂照的身份不仅是千金小姐，还是豪门太太。林月云和蔡桂照发展成闺蜜后，也经常到蔡家打牌吃饭，谁曾想抢闺蜜老公的戏码再次在林月云身上上演。这一次林月云瞄上了蔡桂照的老公邱家雄，和当年如出一辙，采用了投怀送抱的手段，成功让邱家雄拜倒在自己的石榴裙下。邱家雄为了林月云提出了要和蔡桂照离婚，不料蔡桂照性子刚烈，甚至放出狠话表示，我一辈子都不会离婚的，林月云永远是外面的女人，你们这辈子都别想光明正大的在一起。1983年，在侯佩岑5岁的时候，林月云正式与侯世宏分手，并淡出演艺圈，做起了邱家雄的情妇。从那时候开始，侯佩岑母女的生活需求和求学开销几乎都是由邱家雄提供。由于侯佩岑从小跟着妈妈长大，所以对邱家雄的感情也很深厚，在念小学的时候，他就已经开始由邱叔叔改口亲昵的叫邱家雄 Pop。 据了解，林月云做了邱家雄31年的情人，也就是说，她霸占了闺蜜蔡桂照的老公整整31年，先后2次当小三，抢闺蜜老公。林月云在圈内人人喊打，还被冠上了世纪最强小三的称号。而她的女儿侯佩岑身上也一直被盯上私生女的标签，没少遭人诟病。2011年4月17日，侯佩岑找到了自己的最终归宿，并在巴厘岛和黄伯俊甜蜜完婚。婚礼全程不对外公开，外界只能透过发布的婚纱照探见侯佩岑新人俩的幸福身影。据媒体报道，侯佩岑的母亲林月云与其他亲友现身机场，亲友团中林月云的亲密爱人邱家雄也低调在其中，见证女儿侯佩岑与黄伯俊的婚礼。按理来说，邱家雄把林月云母女二人照顾得这么好，对他们帮助这么大，母女二人应该对他不离不弃，好好相处才对。然而在邱家雄病重之际，陪在他身边的并不是林月云和侯佩岑，而是被他抛弃的原配妻子蔡桂照。邱家雄弥留之际，使原配妻子蔡桂照不计前嫌，一直在他身边细心照料着。尽管如此，邱家雄还是将自己的亿万遗产全都留给了林月云母女。2014年1月21日，邱家雄病逝，享受77岁。邱家雄去世后，拿到遗产的林月云母女并没有出席他的葬礼和告别式。如此翻脸不认人、无情无义的行为，简直令人发指。
前两年，侯佩岑夫妇带着母亲林月云一起上了综艺节目，林月云还想为自己当年的行为洗白，结果当初的黑料反倒被再次挖出。如果一个人做了一件坏事，能够改过自新，人们一般都会选择原谅，但接二连三的做同一件坏事，并且不知悔改，是要被记一辈子的。不得不说，林月云真是一个可怕的女人，就像受害人郭纯美说的那样，林月云能有今天的幸福生活，是靠破坏别人家庭的来的。林月云的事迹也告诉了我们，防火防盗防闺蜜，是有一定道理的。朱慧珍1961年出生，台湾知名女演员、主持人，外省人第二代，国语、台语流利，曾主持剧《灯大歌厅》。1986年与艺人邢峰产下一女朱安杰，但最后与邢分手。朱于拍摄民事连续剧《娘家》时发生意外，伤及颈椎，一度转做服装设计师，曾拍摄母亲节表款广告，收入捐给台湾世界展望会。2012年，女儿朱安杰因感情因素主动离开这个世界。2015年至2016年接演民事连续剧《嫁妆》，并饰演蔡春美角色。每年的5月13日是母亲节，但对台湾本土剧女演员朱慧珍来说却是最伤痛的节日。2012年5月，朱慧珍的女儿朱安杰在清晨疑似在台北市大直基和国宅租屋处跳楼离开了这个世界。当时正在高雄拍戏的朱慧珍在睡梦中接获消息，惊吓哀痛，紧急搭高铁赶回台北见女儿最后一面。据了解，朱安杰是朱慧珍当年未婚时与秀场知名主持人邢峰恋爱时所生，仅留简短遗书：我很傻，请让我悄悄离开。后来警方在朱安杰房间内找到以 A4 大小白纸写下的简短遗书：我很傻，请媒体不要渲染，让我悄悄离开。房间内摆设整齐，屋内还已有一只腊肠狗。警方说，当天清晨6时15分，台北市大直地区敬业三路的基和国宅内有人跳楼倒在一楼花丛间，警方前往现场发现一名女子穿着黑色 T 恤牛仔长裤，疑似头部先落地，侧躺在草地上，发现时已没有呼吸。警方随即展开查访联络，发现死者是住在国宅十楼的租户朱安杰，并查出她是朱慧珍女儿。当地金泰里李长游记立即打电话给朱慧珍，游记一说，朱慧珍获知噩耗，惊吓得说不出话来，随后在电话另一头放声大哭，难过的说不出话来。李长说，前一天朱安杰还因为没带钥匙找锁匠开门，当时并没有任何异状，亲人想不透一条年轻的性命为什么要轻易结束。朱女舅舅获知后先到场处理相关事宜，戴着帽子低头不语。朱安杰的遗体由舅舅护送到台北第二殡仪馆，朱慧珍搭高铁到台北后直接到第二殡仪馆，见到女儿遗体哀嚎痛哭，瘫软在地上。当年邢峰曾因争取女儿养育权想要主动离开这个世界。据悉，当时邢峰因报纸披露他与朱慧珍失和并争取女儿养育权事件，情绪十分低落，某日凌晨零时留下一封给朱慧珍的遗书后，在台北市内的胡大屁养鱼池想要主动离开这个世界，所幸被垂钓民众发现拖上岸送医获救。邢峰在电视上知名度不高，但他主持并且包秀，早年秀场风光时期有一句口号是北张飞中邢峰南诸葛亮，在秀场上邢峰是中台湾天王。数年前民视节目综艺大集合，制作单位邀请邢峰上节目，想安排邢峰与朱安杰在节目中相认，最后遭朱慧珍拒绝了。当时朱慧珍表示为了此事打乱思绪彻夜未眠，但他认为双方有各自的家庭了，也久未联络，不希望再挖两人过去的伤口。资深女星朱慧珍曾与艺人邢峰相恋，虽然遭到家人反对，但朱慧珍仍未婚替邢峰生下一个女儿朱安杰，并且独自抚养她长大。女儿离开那天，朱慧珍从外地赶回家处理，在伤痛之余还得面对排山倒海的媒体访问，她双手合十故作坚强地说，我的宝贝女儿，她是我累世父母，
借我肚子来到世上，她跟我结了26年缘分，我很感恩她来做我的女儿，并表示女儿已经回家了，回到佛的家了。朱慧珍还透露，多年来邢峰没有负过任何责任，对于女儿朱安杰更是不闻不问。从小朱安杰就得跟在妈妈身边吃苦，家里生活环境很穷困，朱慧珍又得忙着赚钱，朱安杰根本没有过过什么好日子。而对于外界频传朱慧珍阻止父女见面，她也以生命发誓，虽然对男方无法完全谅解，但从来没有不准女儿和邢峰相见这回事。在朱安杰的告别式上，邢峰出席来送女儿最后一程，却被外界批评根本没有意义，为什么不在女儿活着时善尽父亲的义务责任呢？但最后朱慧珍透露，女儿有托梦给她，希望她能放下一切原谅邢峰，于是便释出善意，希望这些风波就到此为止。如今事隔多年，朱慧珍已逐渐走出丧女之痛，在一次难得的访谈中，她也对着天上的女儿吐露为母心声，直言早就不怪女儿了，当时很伤痛，现在却感恩女儿，领悟到祝福别人也是祝福自己，我是得到不是失去，并且愿意承担所有罪过，是自己没教会女儿如何去爱，这一切都要怪我。事实上，这些年苦修佛法的朱慧珍也为自己悲苦的心寻得一处恬淡的净土，不止一次表示她摸到了圆融和谐的境界，很感谢身边所有一切，祝福全世界就能祝福自己，从心里出发一定会有所回应。而看到朱慧珍这些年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好，走出丧女的负面情绪，网友们也纷纷鼓励，妈妈好伟大，加油，最勇敢的妈妈，并希望她未来一切安好。事情已经过去好多年了，希望朱慧珍与邢峰各自能拥有全新的美好人生，也祝福朱安杰在另外一个地方不再需要受到世俗烦恼所苦，当个无忧无虑的小天使。邢峰和朱慧珍的恩恩怨怨牵扯不完，朱慧珍一再拒绝邢峰到灵堂上香给女儿朱安杰，邢峰找上于天帮助，但朱慧珍说请他邢峰放过我们。邢峰知道朱慧珍的态度后，在于天面前大崩溃，痛哭喊都是我的错。邢峰一直想到灵堂看女儿，一开始听到朱慧珍表示不反对相当开心，但最后朱慧珍又转变态度，让邢峰大受打击，一直圆不了看女儿最后一眼的心愿。邢峰找上于天请他帮忙，但于天转达邢峰的意思后，朱慧珍只有一句话，请他放过我们。于天说邢峰听到后痛哭喊都是我的错，我愿意承担一切。于天表示邢峰多年来心中一直挂念亚亚，曾说过就算他结婚时不能当证婚人，至少也要当个来宾，但女儿生命短暂，他最后连到灵堂探望都困难重重。朱慧珍到女儿灵堂诵经，又与大宝法王会面，捐出女儿的100万元。听闻法王说女儿今后会跟在他身边修行，朱慧珍笑说那我今后会活在人间天堂，不会活在人间地狱。朱慧珍17岁参加歌唱比赛出道，22岁在秀场结缘知名主持人邢峰，两人很快地陷入热恋，2年多后在未婚状态下产下女儿朱安杰。本来外界以为两人会迈向婚姻，没想到1年后经传分手，只留下一张一家三口和乐融融的全家福。两人分手后闹得相当不愉快，朱慧珍指控邢峰对自己动手动脚，外遇某女星，当时她肚里怀有女儿，还向男方下跪求饶。最后她甚至语出惊人的表示，自己孕期9个月时遭到邢峰的继父骚扰，向男方告状却不被采信，还反咬是自己去勾引别人，让朱慧珍彻底对邢峰失望。不止如此，朱慧珍表示一直很希望邢峰能认领女儿，但一直到女儿身亡前，父女俩都没有相认。邢峰面对一连串的指控，透过节目解释只有一次动粗闹上警察局，他还原当时的情况，不是我打他，是他爸爸跟他弟弟去打我。他也否认自己外遇，表示分手朱慧珍4年才和老婆许素碧结婚，不满朱慧珍到处造谣。2012年在律师的陪伴下，至台北地检署按铃控告朱慧珍涉嫌妨害名誉及恐吓。朱慧珍的独生女朱安杰去世之后，她也淡出演艺圈数年时间，后来她接受采访时透露，
这段时间随十七世大宝法王四处参加法会，并且因缘际会在南法贝尔维和其他信徒建了乌蒙认证的有机农场与禅修中心，日子过得简单快乐。最重要的是，身边有了小他一岁的法籍男性友人。被问是否为男友，他笑说是互相欣赏的人，对方是寺庙建筑师，也教他画唐卡，两人还一起在法国的寺庙闭关过新年，身边没有任何数码产品，十分宁静知足。当被问到是否会常常想起女儿，他说我每天都会祝福她，谢谢她这是做我女儿，她因信仰也认了法国人当干儿子干女儿。他笑说因为我是彩虹妈妈，所以在世界各地都有很多孩子喜欢亲近我。他更透露返台拍戏是希望赚钱，在宜兰买地盖禅修中心，做更多利他的事。也在这里祝朱慧珍身体健康，生活幸福美满。